品味老师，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！今仔我让知道原创的闽南童谣，名叫做《欢迎你来西围泉州》。世界卫生泉州城，文化丰富真出名。海是池顶头船行，头探过海观山岭。英才博策心如镜，闽南方言音最佳。人笑脸滚滚弯牙，人见狗处和名声，人派工业村滚家，泉州童谣最好听。泰山人人真干净，俩下小姐摆我听。人一声唱起来，雷根戏演出来，小人滚拍起来，拍戏舞跳起来，泰山人人追起来，我要这条白出来，而且互相心旁来，你个马上个出来，将胶包归过来，比为家乡汤亲来，和朋友来来来，西围泉州等你来，会动摇亮了哦，多谢。